行了，这里的所有基本设施已经算是完工了。偶尔有空的话就过来这里玩一两天。毕竟这里本来就是打算用来过渡的。今天该结束了，接下来该收拾一下东西，准备下山，然后下山休息一段时间，再去别的地方。我觉得是时候了。年底11月份或者是10月份的话，就会来这里继续过，然后到来年的4月份，就这样。这个地方基本上就是用来休闲的，这些东西种下去呢，让它自然生长，因为管不了，也没有时间去打理它。上山的时候带一大堆，下山的时候就简单一些。好了，这些就留在这里了，不带走了。这该说不说的。这回的东西搞得还真不少，笋干、金鱼、花干都搞到了，没白来。哦，拜拜喽，年底再过来。